蒙山腹地六盘水市六支特区中寨乡的捞河，一座座桥墩如雨后春笋般拔地而起，伫立在山谷间，桥墩比肩山峰。这座正在修建的大桥就是六支特大桥，其主墩墩高达到了196米，主跨320米，桥长2023.5米，这三件指标均位居同类型桥梁世界第一。其采用的五跨连续运力混凝土空屋式连续钢构，为国内外的首次。根据乌蒙山区地形地貌的特殊性、地质结构的复杂性，施工方选择了混凝土空腹式连续钢构梁桥的方式进行建设。今年的我们第一次建造的这种桥型是北盘江特大桥，它的十年跨洞下桥只有3公分不到，还有就是它的一个建造的成本很低。就我们这座桥如果采用一个悬索桥的话，它的成本只有悬索桥的一半。大桥的建设不断创新，不断自我挑战，融合了三种桥型的建设工艺，可谓是一桥三工艺。下弦它相当于一个拱的结构，它采用的是我们一个斜拉扣挂辅助挂栏悬臂浇筑的一个类似拱桥的一个施工工艺。上弦采用的是一个我们安装了一个临时钢扣塔，在辅助我们的一个扣锁进行的一个挂栏悬架的施工工艺。三角区施工完以后，我们常规梁段采用的钢构桥的挂栏悬架的一个施工工艺。目前大桥建设已进入冲刺阶段，项目上每天有近400多人奋斗在一线，全桥完成到70%左右，正在进行我们的上下悬施工，预计在年底能够达到我们上下悬的一个交汇合拢。百姓关注记者报道。